听说简老师还有一招气功，可以训练肺活量，活化副交感神经作用。赶快请简老师教教大家吧。就是深吸，慢呼气。这是一个呼吸训练，就是我坐在那边闲着没事，我也可以做呼吸运动。呼吸运动的意思就是吸气，吸饱以后，吐气，深长吐息，把它吐长出去，深吸，慢呼，气息长。这个也是一个很简单的运动，当然不方便出声音的时候，不一定要出声音，你就吸口气，慢慢慢慢出去就可以了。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请记得订阅、按赞哦，还记得要去按铃铛，才会收到我们最新的通知哦。